大宝，又长肉呢，在这儿。大宝啊，握手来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这手，这手，这手，这手。喂我嘛，别客气。大王子，你的小手打起来干嘛？聊闲啊？嗨，这是干嘛呢？来握手来，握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呦，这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小橘子还是蛮乖的，这地方马上睡不下大宝了。大宝最近又胖，这个咋整？局座，局座在最高层，居高临下是吧？花球球，呆了你都，没有吸引力了是吧？哎呦，一招制服，这干嘛呀？这是展览柜吗？这下面还有3层，明天都睡这儿吧？真睡这儿了，欠欠的。你看这姿势，大宝，你真会玩啊！那掉下来你再欠儿。这2个又开始了。打败了。那小橘子这个姿势，一会儿掉下来了，玩的嗨的。你看人家不跟你玩，你还追着玩，追着打。哎呦，连环拳，掉下去了。你的坏不坏？哎呀，你欠儿不欠儿？看我们大宝乖的。哎呦，小橘子，人家不是，哎呦，哎呦，他直接打地上。小团子都会呆，人家是让着你好不好？你还真使劲打。哎呦，大宝走了，乖的。太坏了，小橘子啊，你不久的将来你就要称王了呀！只有你们2个玩最合适，谁也不让谁。大王子啊，你要雄起啊，要不你王位没了。要天天卖萌能行吗？还待在这个小角落里面，这小盒子正适合你，对不对？